农历春节脚步近了，台北的迪化街的年货大街这个礼拜六就要开张了。扩大年节的采购季，台北今年首创了要结合商圈、量贩店跟百货公司共推折扣。像是主打生鲜鱼货的滨江市场商圈，三斤重的帝王蟹只要900块钱，比市价便宜了40%。而配合年底的换机潮，量贩店55寸的大电视最多便宜11000元。像这样热闹的年货大街场景，星期六就要登场。台北迪化年货大街11号到29号，不管南北货、茶叶、中药材都能一次买齐。而专卖生鲜鱼货的台北滨江市场荣滨商圈，也要以批发价来抢客。现在已经都不会涨了啦，因为之前在秋季那时候就已经大概定掉下来了。那白鲳的话，一般哦，像这种现捞的话，刚有三个客人说大概在3000嘛，那这一只大概1800了，因为它是特别大只。现捞三斤重白鲳1800元，三斤重帝王蟹更是市价6折，只要900块。而随着科技进步，买年货也可以动动手指就送到你家。你这样的时间其实比较短，只有6天。那每一个人要如果还要花时间再去做现场的采购，再加上居家的清洁的话，他可能没有办法有一个很舒服的一个过年的一个环境。除了可以上网买年菜干货，三大量贩店也共同推电视换机潮，大电视加剧院组最高可以省下11000元。